以我这个病人来说，他一来的状况已经是他已经被看带去很多间诊所或者医院已经看过了，因为他记忆力丧失，记忆力越来越差，甚至是影响到情绪，再来是步态不稳的状况下，家属就会觉得哎，怎么状况越来越严重，而且吃的药物都没有任何的改善这样子，那大家都没有办法，带去复健科、带去泌尿科等等的都没有任何的帮助，于是大家就说哦，不然你去神经科看看，因为他走路走不稳嘛。那以他病人带进来的时候，就发现他步态是有点黏在地上那种感觉了，然后跟病人讲话的时候有点神志呆滞，反应比较慢的状况。那我们就想到我们水脑症最常见的三大状况嘛，第一个步态不稳，第二个有点失智的状况，第三个再有点小便失禁的状况。然后当下就帮他排了一个那个脑部的电脑断层，那就很明显的看到有一个水脑症的一个影像这样子。那做了这个影像之后，我们就跟家属讨论说，哎，这个病人目前这个状况是不能看起来影像是看起来像是水脑症，然后就想说，哎，我们这个可能要神经外科的部分的介入，要帮他做一个那个导管哈。让他把这个水排到我们的就是肚子去，这样子让他吸收，这样状况也许就改善。那很庆幸的就是这个北北啦哈，他发生的状况并没有太久，所以在他做完这个跟神经外科合作之后，做了这个导管之后，北北跟着复健之后，状况是有慢慢的在改善这样子。彰化人彰化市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